Hello，我是 BG，今天想跟大家分享在投资的时候常见的10个错误。在学习如何投资的时候，向好的人学习的话也很重要。但如果我们向坏的人学习，其实也是有好处的。在投资的时候成功的秘诀不仅只在于掌握最佳的赚钱或是获利的策略，避开那些可以让我们偏离目标的这些陷阱，也是很重要的。就像我们有句话常说的，避开错误就能迈进成功。今天这部影片我总结了10个最常见，也是我自己尽力避免的一个错误，希望能够帮助你了解我们在投资的时候应该要注意什么。如果这些投资错误听起来对我们来说有一些熟悉的话，那可能要特别留意一下，可以去咨询你身边的一些前辈专业咨询人士的一个建议。第一个常犯的错误就是犹豫不决，都未能开始。为什么会从这个议题来开始呢？因为这个我觉得是在投资的过程当中最致命的第一个关卡。如果我们连第一步都不敢踏出的话，那后面的一切什么资产配置长期投资都只是空谈而已，因为你连真金白银都没有放钱进去。那在投资的时候，其实时间是我们财富增长最大的好朋友。假设我们现在每个月就投资6000块，我们年化报酬率有7%，从25岁到65岁的话，就可以累积到1000多万。但如果我们因为忙碌或是犹豫的关系，到35岁才开始行动的话，同样的条件下，我们只能得到500万元。那这个是差非常多，晚10年这个金额累积只剩下一半而已。那要怎么样可以避免犹豫不决，那没有开始呢？其实这边提个2个小建议。第一个就是透过很小的金额就开始起步，像现在很多平台它都提供几百块，甚至说几十块就可以开始你的投资。那用小的金额去开始累积这样的经验。第二个方式你可以用简单的投资工具，例如像现在有一些 ETF 或是 ETF 的连结基金，甚至说你买一些零股都可以开始你这个投资的旅程。第二个大家常犯的这个错误就是没有设立投资的目标。如果你今天要出去玩，你开了一台车，但是没有导航，那随时呢，我们可能都会迷路，也可能会走错路。投资呢，并不是为了要追逐这个热潮，就像现在，可能科技股半导体这些 AI 很红，你就跳进去买。投资呢，并不是要为了追逐这些东西，而是要实现我们自己的梦想，实现我们自己的理财的目标，让我们的生活过得像我们想要的一样。如果没有目标的话，我们可能会被短期的一些诱惑，或是别人讲的一些话，就会牵着鼻子走，最终呢，往往一无所获。因为我们人往往就会很关注在最近的短期的报酬，或是近期的投资热潮，而忽略了长期的投资目标。没有设定目标的话，最终会让我们离我们想要达成的目标更远。那要怎么样做呢？这边整理了3个做法。第一个呢是时时的询问自己，我投资到底为了是什么？我自己是为了要退休，还是买房，还是说我可以自由自在的旅行等等的。第二个方式是帮自己定一个数字，例如我想要在10年内存100万，这样子就是一个有时间也有具体金额的一个方式。第3个方法就是定期的检查，每半年看一下自己的资产累积的状况。那另一个就是如果生活状况改变的话，你的生活有重大的变化的话，也需要重新的去检视一下自己的目标是否有改变。第3个极力避免的一个错误就是承担不适合的风险。当我们有了目标，那我们也要确保说我们自己可以安全的到达。如果我们承担不适合的风险，要么就是把钱全部赔掉，要么就是赚得太少。30岁的人跟60岁的人，他们风险承担的状况也不太一样。只有30万的人跟有3000万的人，风险的承担能力也不太一样。所以只有我们自己知道说我们适合承担什么样的风险，要怎么样做才可以承担适合的风险呢？这边提供3个建议。第一个呢是评估自己，很简单的方式当然是我们在年轻的时候，我们还有本钱，年轻的时候就可以多冲一点。随着我们资产变多了，年纪变大了，责任变多了，就要开始慢慢的变得稳健一些。第二个方式是
可以试着做一个投资组合。过去呢，我们可能只能买一个单一的标的，或是只买单一的 ETF。那开始要慢慢学着，比如说我一部分的钱，80%放股票，20%放债券。那随着年纪增长，那渐渐的做一些调整。第三个呢，是要随着人生不同的阶段，我们的风险承担能力也会做一些改变，因此要及时的调整。第四个要极力避免的错误就是投资的过度集中。集中的投资呢，也是一种投资方式，像是查理蒙格他就主张就是应该要做集中的投资，因为绝大多数的获利其实都是在集中在少数的标的，像巴菲特他可能是透过可口可乐等等少数的股票累积了大量的一个财富，但集中投资呢，它可以让我们短时间可以带来很大的一个成果，但当风险来临的时候，也可能会让我们的成果一时间毁于一旦。适度的多元化呢，就可以让我们的财富成长更加稳健。怎么做呢？有3个方式提供你参考。第一个是保持多元化。什么是多元化呢？因为资产有分成很多个类别，例如股票、债券、房地产，甚至说加密货币，这些都是一个资产的类别。那我建议你都可以去做一些尝试。第二个呢，是要记得做这个多个领域的配置，因为就像是在股票里面，也有可能有科技股啊、医疗啊、消费类品等等的，那要做产业的一个分散。第三个呢，就是像现在有适度的一些工具，像是基金跟 ETF，我相信，只要你开始去认识投资，这个工具呢，都可以帮你很简单的方式就可以做到分散。第5个极力避免的一个错误是关注短期的一个报酬率。其实市场它是每天都在变化的，市场不可能是完全的不动的。那它就像是一个人就是你每天他都在跳舞，但你却盯着他发呆。那短期的这个起伏会让我们很冲动的就去去做一些买卖。但要记住有一句话叫做投资呢就像是你刷这个油漆，那你其实就是慢慢的看着这个墙上的油漆干掉，它其实是很无聊的。那或是像我同事他很喜欢跑这个马拉松，我自己也蛮喜欢慢跑的。那要记住，投资它是一个长期的马拉松，它并不是一个短跑。那如果我们只关注在短期的报酬的话，你就会忘记原来长远来讲，股市的报酬率是很好的。你看，就像是2008年或是疫情期间的一个崩盘，那股市呢，最终还不是都是创新高了？要怎么样做可以避免这个错误呢？有3点。第一个呢是多看一些关注于长期的资讯。有一句话叫做说 "You are what you read"， 你读什么东西就塑造出你什么人。因此像我自己都很喜欢看一些长期的一些文章，深度的一些文章，都可以让我们更专注的，可以有一个更长远的一个视野。第二个是少看我们的这个投资账户。在前面我们说要定期的检视自己的投资计划，但你在检视的时候，并不是说只看这个投资的报酬率而是说要关注我们自己的投资的计划。但对于损益来讲，我建议可能每一季、每半年，用一个比较长的这个角度来去观看。第3个很特别，就是去看看一些历史的故事，特别是一些金融史、历史的发展来讲，你会发现说，整个人类这个文明的这个发展其实是越来越好的。那这也会可以让我们更关注在长期。第6个我极力想要避免的错误是总想要买在最低点，卖在最高点。这件事情呢，谁不想要做到？但现实是，其实连专家都抓不准最完美的时机。有一个统计，它统计了1993年到2013年间的这个整个市场的年报酬平均有 9.2%。如果错过最好的10个交易日的话，报酬率只剩下 5.4%。所以它给我们的一个启示是，买进持有比试图抓准最好的一个时机更容易赚到钱。所以我们应该要怎么样做呢？有3个建议。第一个是很简单，就定期定额。那定期定额它可以让我们平滑这个市场的一个波动的一个曲线。第二个是按照我们自己的一个计划，持续的去执行我们的计划，不要随着心情或是因为市场的走势而随便的做出一些举动。第3个就是我们要接受这个数据，以及接受这个世界，它其实就是这样子的，完美的时机并不存在。
第7个我极力避免的一个错误是过度的频繁交易。为什么说这个东西其实蛮危险的呢？因为如果我们买卖的越多其实我们付出的手续费也就越多，那留下来的钱其实就越少。那有一个数据跟一个研究显示最频繁交易的人，其实他们每年是少赚 6.5% 的。那我们应该怎么样做呢？其实有3个。第一个就是长期持有，第二个呢是设定一定的一个交易的规则，没必要的话不要随便乱动。第三个是，如果我们真的做出一些交易的决策之后呢，我们要去反思说我们这样的决策是好还是坏。第8个我极力避免的一个错误是没有定期的检视自己的一个投资状况。虽然我们常说要买进持有，但很多时候买进的时候，这个市场是一直在做变化的。那正常来讲呢，其实我们的股票部额会越来越多，那整个投资组合呢，其实这个风险会越来越高。那定期的去做检视，其实是检视我们自己的投资组合它的一个偏离的状况。如果股票的部位涨得太多了，或是它特别偏重某一个市场，这个时候呢，其实可以做一个再平衡的一个动作，把比较偏高的一个部位把它卖掉，然后买一些比较低估的一个部位。这样子做其实可以让我们的整个投资组合一直持续在我们的轨道上面。第9个我极力避免的一个错误就是过度的担心负面的一个讯息。因为其实现在新闻非常多，而且新闻往往都是用负面的消息来吸引我们的目光，而且这很容易引发恐惧。从1920年至今，股市呢有73%的时间都是上涨的，因此关注长期可以让我们更着重于关注长期可以让我们的投资更安心。怎么样做呢？其实我自己的话有3个方面。第一个是我其实蛮少看一个整个的财经的新闻，如果要看的话，其实大概10分钟就足够了。第二个呢是重视整体的一个公司的基本面以及整个产业它是否有在持续的增长，整体的获利有持续的成长，这才是最重要的。第3个呢是多看一些历史的资料或是历史的事件那从中可以去学习到长期的趋势才是我们实际投资的一个朋友。第10个我极力避免的一个错误是担心投资市场的一个波动。其实投资到现在，其实慢慢才会了解，这个市场呢是起起落落的，就像是心跳一样。市场的涨跌是非常正常的。例如在2023年全球股市上涨 20%， 但前一年呢却是下跌 17%， 所以整个波动是正常的。保持冷静呢，才可以让我们更容易坚持下去。冷静以及耐心，这才是在股市获利的秘密武器。要怎么做呢？其实有3点。第一个就是要接受波动是正常的，第二个呢是要稳住，不要因为整个市场波动而打乱了我们的计划。如果觉得你的资产波动太大的话，可以加一些保守性的资产，例如债券或是短期的公债这些的资产，来去让波动降低。第3个是，即使现在很慌张，但也不要随便乱动，因为在下跌的时候呢，有时候不卖其实也是一个决策哦。以上呢就是10个最常见以及我自己尽力避免的一个投资的错误。其实从投资我们想要刚开始，然后到犹豫不决，然后到开始踏出那一步，以及到真正进入到市场当中去感受到这个市场波动一样。这个呢就像是玩游戏一样，它有一关一关要去突破。那当我们逐一破解之后呢，其实也更容易接近财务的目标。以上呢就是今天的一个分享，那希望对你有帮助。如果你觉得有帮助的话，可以帮我留言或是订阅，或是分享给你的好朋友。那我是 BG， 我们下次见，拜拜。